朋友们好，今天咱们继续讲咱的小故事。今天咱们的小故事是天津一位网友阿姨给我提供的故事素材，在这里老海表示衷心的感谢咱这位网友阿姨今年已经70多岁了这说的是在20几年前，也就2000年年底的时候，那时候他们家那边可能是有拆迁，然后一块就被安排到天津市河北区的一个小区里面这个生活了估计是拆迁房什么的，一块统一就是说安置到那儿了。也都是新房，也非常好生活各方面也比较方便。然后呢，你想搬家，头一天就搬家完那一天就特别的累。等转天呢起来，你家里头或者他爱人该上班，孩子该上学都走了，留在老阿姨自己一个人，当时50出头是吧，在家呢收拾东西。就是在家自己在收拾东西的时候忽然间他就听见他们家这个厕所的门吱扭的这样响，就像有人在推那个厕所门一样。一开始响两声呢，咱家也没往心里去，就觉得是不是风吹的干嘛的，该怎么收拾还怎么收拾。过了一会儿，又听见那个厕所的门吱扭的这样响，然后咱阿姨呢就觉得挺奇怪，就看了一眼，一看也没人也没干嘛是吧？然后呢他就过去了，过去之后呢就把那个厕所的门那是20多年前厕所门还都是有小挂钩的，就挂侧面那个钩上，等于把门给固定住了。然后这个厕所门就不响了，他刚把厕所门固定住，一扭脸的功夫，又听见他们家厨房的门吱扭的这样响。这个王阿姨感到就特别莫名其妙，那时心里有点害怕了。你想一个女人是吧，到一个新房间里去，一个人一般女人胆都小，再加上这莫名其妙的动静，她心里就挺嘀咕的。看一圈也没人也没嘛的，还是进屋继续收拾去了。刚收拾一会儿，又听见那个厨房门吱扭这样响，阿姨就有点害怕，就过去之后，她一看这哪来这么大风是吧？一会儿吹厕所门，一会儿吹厨房门的。然后她往窗户外面看，当时天气非常的好，根本没有一丝的风，而且外面那个树叶连动都不动。这阿姨心里就感觉到已经七上八下，就觉得就是有奇怪事儿。然后她也是把这个厨房的门也用那个挂钩给挂上了。两个门都固定死了，该忙不嘛就忙不嘛，都固定死了，也就没有再出嘛其他的动静。阿姨还琢磨可能是不是这个新房子这门它有那个热胀冷缩，都那是还木头门了是吧？不是这么的这个调的位这么准，自己在那儿被不有摆动自己这么安慰自己呗。然后呢，等转天正好是周末，他的女儿不上学，就陪他一块在家一块收拾在收拾过程当中，也出现了这个门不停的这样吱扭这样响，而且说实话，看着这个门没有动，但是来讲，他仍然发出这种声音。所以来讲，就是他的女儿当时就特别害怕。然后咱这阿姨呢，只能是劝她闺女，就说没事，这是那个新木头门，这潮气比较大是吧？可能自己在那儿震没关系，就安慰那孩子呗是吧？别把孩子吓着。但他心里就咯噔一下，就觉得房子不知道太好的是吧？是不是有嘛事儿？但来讲，你想那时候安置房2000年的时候，你也不可能说是因为这个马上这房不要换就得走是吧？哪那么简单事儿？对普通老百姓土木不能煽动是吧？那你只能是看情况吧，继续在那儿忍着呗。等到第二天晚上睡觉的时候，奇怪的事儿就发生了。不知道睡到什么时候突然间咱家阿姨就清醒就醒了，黑夜当中睁着眼就这么看，忽然间他就看见一个白色的这么一个影子从远处就向他飘过来了。这个影子1人多高，应该是个女的穿的是那个又白又长的那种白色的裙子，而且头发也是披散到地，也是白色特别长的头发，脸什么都看不清，就像低着脸一样，一团的气，就是白乎乎一个白影子从他就飘过来了。咱那阿姨就看傻了，这也不知道自己是做梦是亲眼看见，反正当时他是特别清醒的头脑，就看见这个影子就放他飘过来，飘到他跟前就停住了，感觉那个影子是盯着咱那阿姨。咱那阿姨呢也就看这个影子，两个人这样对视得有10几秒钟，那个影子突然间就往后错，就像那个平移一样，啪就往后飘，越飘越远，越飘越小，最后到了他那个卧室门那的时候，铁门上一闪就没有了。然后咱家阿姨呢
就当时感觉特别的惊恐啊，但是也没敢声张，怕把这家里人呢就吵醒，家里人害怕。然后他心里就琢磨，哎呦，这坏了！看这间房子，别看是新房，在之前已经有人在这住了。这是过来警告他，就是嘛呢？这是我的地方，让阿姨他们家人搬走，真是地盘儿，然后就这意思。然后咱阿姨哪能搬走去？你不可能搬走啊！然后这件事儿也没声张。完了之后呢，又隔了1-2天，阿姨晚上就半夜就做梦，就梦见一个女的啊，哭哭哒哒就跟他就说，那女的就说：“哎呀，姐姐呀。”你看我今年才52岁，我不想死啊，是吧？你看这个人间多好，我不想死，我也不想走啊，您能帮帮我啊？咱俩在梦里就跟那女的就说，你看你52岁，我53岁，咱俩都是差不多年龄大。你说人间是好，但是啊，你看你就是这个命，是吧？你应该认命，哎，你还能去更好的地方。你总停留在这儿不也不好吗？他在梦里还劝那个女的啊，然后呢，越说呢，他就越清醒，最后把自己呢从睡梦中给说醒了。醒了之后呢，咱俩一看，哦，原来是场梦，然后呢就想去厕所，他一起身一起来，就感觉后面有人跟着他一样啊，因为胆小，黑灯瞎火的，他就想把那个过道灯给打开。这么一开灯的时候，本来是那个灯管的是吧？没想到一开灯之后，那个灯管啊，一个红色像烟头这么大小一个小红火苗，让我啪的一声就给憋了，还跳闸了，啪的一声给这阿姨吓了一跳，阿姨吓一跳，那么一喊，哎，他爱人就醒了起来了，起来之后，哎，就把那个闸门给合上，一开灯，他整个厅就都亮了。咱阿姨呢心里还是比较诚实的，就这样也没跟家里人说这些他经历这乱七八糟的事儿。等转天天亮了，家里人都走之后，他就隔着空气就开始说拜上。咱家阿姨就说啊，那个屋里头那大仙上，哎，大神，那个不管您怎么样，反正您看我们也穷家和业在这儿是吧？我们也是搬到这儿来了，就是什么呢？哎，您呢就是说是包容一下我们是吧？你看我有上楼老下楼小的是吧？您就别找见我们了，哎，您就打好就去哪儿，需要我帮助您就说话，我只要能帮我尽量就帮。一直在那就是作揖呀，就是说好话，一连说了好几天。又过2天晚上，咱阿姨就迷迷糊糊又睡着了，睡觉的半梦半醒之中，就听耳边有个女的一直跟她说话，就说：“姐姐，你每天念100声佛号，回向给鬼道众生。”然后就这句话，你每天念100声佛号，回向给鬼道众生。一直呢，就这句话在阿姨耳边呢，就来回家扔绕的，来回家是说，最后把咱阿姨给说醒了啊。说完了之后，咱阿姨琢磨，哦，这是人家点拨我来了，是吧？告诉我这么一个方法。然后从那以后，咱那阿姨呢就入了这个老师这个门了。然后每天呢都念老师的名号，回向给这些鬼道众生。您别说，念了一段时间之后，家里乱七八糟的那些奇闻异想干嘛就没有了，而且这噩梦啊、怪梦干嘛也就都没有了。那女人呢也就再也没有出现。您说这多有意思，是吧？哎，像在咱们这个空间呢，恐怕有不同的这个磁场同时居住，有的时候呢不知道什么因缘就碰到一起了。其实来讲，万一碰见，你也不用说是非常的大惊失色干嘛的。其实来讲，一般情况下碰见的这些朋友呢，基本上对方是对你都是有一定的因缘，并且说呢，他也是很可能是来有求助于您的啊。有的时候呢，念念老师的这个名号啊，念念老师的课文呢，就是回向给他们，对他们可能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帮助啊。说到底呢，还是老海那句话，就是作为咱们凡夫俗子，就应该心怀敬畏，多做善事，莫问前程。有喜欢老海视频朋友，欢迎您关注、转发、点赞，谢谢大家，咱们下期再见，拜拜了您嘞。